喂？怎么了，吴岩？苏念清，你混蛋！你，你当初为什么不骗我说你爱我？你为什么什么都不说？啊？为什么呀？既然分开了这么久了，你为什么要来找我？你为什么让我心动啊？孙念清，你就不是人！ 你怎么喝这么多酒？旁边有人吗？没有。不是，我现在,在你们在哪？什是，不告诉你。把电话给许我为什么要让他给你讲电话？你让他接他就接、啊。三五爷，立刻把电话给许倩。马上。 喂，你好，徐小姐，麻烦你把你们现在地址发给我。另外，恳请你务必在我到之前照顾好五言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嗯、不对呀，这怎么搞得我跟他下属似的？ 喝了多少？也就两瓶啤酒吧。你有车吗？我派车送你回去。不用，一会儿我老公就到了。那等你老公来了以后我们再走。现在太晚了，你一个人不安全。哎，他正好来了，我走了。徐小姐，谢谢你照顾无言。嗨，他今天这么胡闹，我也有责任。不，不只是今天。 我知道你一直以来都很照顾她，谢谢你。 来,來、嗯嗯、不要！别、嗯、动！五、嗯、爷、嗯嗯，早点休息，我们明天再闹，好不好？ 莫言，把酒瓶给我。我、哦、不。不要是酒洒下去，粘到身体会很难受；要是瓶子碎了，割到你怎么办？我是不会弄坏。好，好，好，那你就抱着。好呀。来抱抱。嗯，你是谁啊？你说我是谁？我怎么知道你是谁啊？但是你、嗯、肯定想勾引我。 这倒是没错，我是苏念青、嗯。怎么可能？你怎么可能是苏念青？他才不会这样对我说话，他只会对我好。他会说：“桑红烟，闭嘴！”桑红烟，你走走走开！桑红烟，你不要吵！我哪儿吵？我又没吵。 胡言，我以后都不对你发脾气了，好不好？真的，真的，抱抱。 放在茶几上，啊。因为之前无论把它放在哪里，你都会把它贴到中间，然后把我绊倒。放在茶几上最保险了。嗯、啊，嗯，我有这么坏吗？不只呢，有一次你忘记把烧开的开水壶放回原位，而是放在灶台边上，然后我就被烫伤了。啊？是吗？我不记得嘞。 不记得就别记得了吧。怎么看好像更长了？为什么你的睫毛这么密呀？嗯嗯，可不可以揪下来几根，然后放在我的眼睛上？你要就都拿去吧。嗯，你笑了。不许笑。 这样很危险的，以后都只准对我一个人笑。你一个人出去的时候也不许笑，外面那些女生很危险的。数年前你就属于我一个人，好不好？我一直都属于你一个人啊。你骗人。从来就没骗过你。你出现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只有你一个人了。 那你说，你是我的，你是我的。嗯。哎、哦，不对，你说反了。看来你很清醒嘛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你还没有说呢。我是你的。嗯、宋苏念琴是桑无烟的。 永永远远都是。 嗯，我为什么我会在这儿啊？我要不先去换个衣服再进去？我有事儿要问你，很重要。嗯，那我也先换个衣服。面 吗？Always。看到你还那么爱哭。 我就放心了。哪有你？你你预报开了？没有啊。谁让你我这样对我？ 看到我这样，你不安慰我，还说负了？怎么安慰？难不成我要跟你说，我跟你开玩笑的，其实一点都不喜欢你？你这歌词不好好写，对我倒是一套一套的。走吧糟了，真的松了！你骗你大笨蛋！我不信。 我只是想要验证一下，你是不是变得胆大了。然后呢？刚刚好。你不用去公司了吗？工作都处理完了，我明天就回厦门了。什么啊？啊，不好意思。 怎么回事啊？你攒的局你还迟到？我们可都一直饿着呢。我在步行街那堵着了，不好意思啊。不着急，还有个人没到呢。啊？来了。好久不见，五岩。 相亲的似的，<laughs> 嗯、你不介绍一下？这，这是我男朋友。<laughs> 大家好，我是桑无言的未婚夫，我叫苏念青。哇，姐夫好！你怎么变这么俗了？你不是姓苏吗？你的苏呢？那既然这样，我敬你一杯，苏念青。来、嗯，这杯是我敬我妹夫的。 谁都别拦着啊！好啊，不是媳妇，你妈你魏、啊、浩，你喝啊，我敬完了你喝、啊，那回请我也敬我妹夫一杯。 没问题，我替他喝。呵呵我们先走了，<好>我们先走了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走<拜>。真是没见过，酒量这么差还对的。不愧是两口子。嗯。吴、嗯、爷、嗯、车到了。 走吧，五言，我拿我账号给你加这位轿车。嗯，嗯，那我走了。嗯，好好。嗯，嗯。哎，我在这里，你去哪啊？啊，好好好，你跟我回去。嗯。哎，吴言，你这……哎，对对，这两口子咱别管了。 你在乱看什么呢？你把照片都藏起来对不对？嗯。你藏去哪里了、哎？哎呀，呀，呀不要弄。你把照片都拿走了。没有。这儿什么都没有。苏念前，这些年你一直在找人拍我的照片。 你认不认？什么照片、啊？哦，小鹿姐弄的那些啊。嗯。我没看过那些照片。我根本不敢看，我怕看了就会控制不了自己去找你。所以你那个时候才没认出来我啊？嗯、我认出你了。 其实我都提前练习好了，该怎么做。但是，但是用我的眼睛活生生看到你的那一刻，我就怂了。骗人！你你没看过我照片，你怎么认出来我啊？我记得你说话的声音，你身上的味道，我都记得。 这些年，很多时候，因为清晰的感觉到你的离开，我其实什么都不想做，甚至不想活下去。可我必须活下去，因为我有我要负的责任，所以我只能告诉自己，假装你没有离开过。 只是以另一种方式陪在我身边，像个神经病，对吧？可是你这个神经病爱我，我还能怎么办？一光年的梦，像伤感数不清。 地球很安静，像星星的眼睛。我想要看清你脸上每个表情，这样就不会打碎了一颗心。 吴燕，吴燕，吴燕，你疯到几点才回来呀？我快快快快干好干好！快快快快干好快干好！哎呀妈呀！你大早上的怎么就开始大呼小叫的？我这睡到凌晨我才回来，我现在好困。那我再睡一会儿你说你都这么大了还这么疯玩，怎么能让人放心呢？